与被爱，这就是宫西达也的书哦。嗯，来看看，达也的书都是很棒的，这些画的呢都非常非常的好看。爱与被爱，叉齿螺是一只既狡猾又自私的恐龙，大家都讨厌它。棘龙非常努力才采到的红果子，一不小心就被小齿龙抢走啦。小齿龙觉得很累的时候，快去练习的时间到了，背着我走到树林那边，加油！小齿龙说着说着，咚一声跳到美甲龙背上。小齿龙老是做一些令大家讨厌的事，所以从来没有谁愿意温柔的对待他。小齿龙现在连一个朋友都没有。到此为止，小齿龙从未爱过谁，也没有被谁爱过。有一天，孤僻的小齿龙走在了荒野中，咻，看这个荒野有没有？对，那些小龙龙们。哎呀，小齿龙发现了一颗巨大的蛋，好大的蛋耶，看起来好好吃哦。小齿龙张大了嘴巴，咔哩，牙齿要断啦。这颗蛋非常硬，小齿龙根本玩咬不动。即使用长长的爪子抓蛋壳，还是连一点裂痕都没有。不行啊，完全弄不破，该怎么办呢？对了，等蛋孵出来，我就可以吃到啦。可是被其他恐龙抢走怎么办？在孵出来之前呢，得把蛋藏起来才行。于是小齿龙开始用爪子在地上挖洞，嘶，然后把蛋埋到洞里，用土盖上。嘿嘿，这样一来谁也找不到了。可是这样的话，蛋孵化的时候，会被困在土里面出不来耶，该怎么办才好的？有了。小齿龙从土里把蛋挖了出来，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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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滚动了起来。小齿龙把蛋藏到了草丛里，这样一来呀，谁都找不到了。可是这样子的话，我自己也可能不知道蛋到底藏在哪里，该怎么办才好的？有了。小齿龙来到树林间，踩了一条好长的藤蔓，踩完藤蔓之后，一圈圈的绕在蛋上头。然后将蛋背在身上，嘿嘿嘿，这样一来这颗蛋一直跟在我一起啦，谁都抢不走。来吧来吧，什么时候孵出来东西，可把你大口吃。吃掉，嘿嘿嘿！从那天开始，小齿龙连睡觉都和蛋睡一起睡，好难受，怎么这么重啊？不过，我要忍耐。蛋孵出来之后，我就可以狼吞虎咽的蛋都快躲一啦，嘿嘿嘿！隔天啊，小齿龙拿去捉鱼的时候，一走到河里，因为背上的蛋实在太重了，小齿龙摇摇晃晃，危险啦！不对，救命啊！小齿龙快闭上了，不过咕咚，大家翻了起来，小齿龙得救了。快要被棘龙吃掉的时候，小齿龙背着蛋用力逃跑，于是大爷一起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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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还有一天，小齿龙准备要去爬石头山，打算要去抓翼龙宝宝的时候，因为
蛋太重了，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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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痛！我再也不要这样了。小丑一边说着，一边取下了身上的特曼，打算把蛋丢下。咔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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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山顶上有颗大石头滚了下来。这个时候，砰！蛋竟然弹跳了起来，撞向了小丑了。你说救我的吗？小齿龙这么一问，他就摇摇摆摆了起来，好像很高兴的样子。小齿龙目不转睛地逆视着蛋，然后又重新卷起了藤蔓，把蛋背在了身上。从那天起，小齿龙开始对蛋说了好多好多话。有一次呢，对了，我来教你回答我的方法吧，准备好了吗？就像这样，用肚子发出声，哇哇。于是，哇哇哇，蛋里头竟然传出了小小的、可爱的回应声。去采红果子的时候啊，等你出生，我们再一起来摘红果子吧。小齿龙一说，蛋也哗哗很高兴地回应着。星星闪闪发亮的夜晚，小齿龙第一次向流星许愿，我希望这孩子能够健康平安的长出生。然后蛋大声回应，哇！这天晚上，蛋开始发出啪啦啪啦啪啦的声响。从蛋里诞生，竟然是大家都害怕的霸王龙宝宝，被吵醒的小齿龙紧紧抱着霸王龙宝宝，一边呢，扑簌簌的掉着泪，一边说：“你能平安出生真的太好了，谢谢谢谢，真的太感谢了。”就在这一天，天上有一颗星星。流星滑落，一闪一闪的亮晶晶。小齿龙也向流星祈求，那只要这一个孩子能够健康长大，只要实现我的愿望，要我做什么都可以。从此之后，又过了好多年，小宝宝已经变成了健壮的霸王龙了。那小齿龙现在怎么样呢？别担心，小齿龙很好看，他们感情很好的，用藤蔓绑在一起，一直都在一起呢。从此今后也会一直一直在一起哟。哇哇，可爱对不对？嗯，这个故事真是美呢，对不对？嗯 OK， 好，在遇见你以前啊，我是觉得一个人也很好啊，但遇见你之后呢，世界开始变得不一样咯。献给珍惜爱与被爱的你。可爱。 OK， 好，故事在这里了，我们下回再见咯。嗯，拜拜。